台海局势持续升温之际，美媒援引匿名官员放话称，一支美国特种作战部队和一支海军陆战队的20多名成员一直在台湾秘密训练台军。尽管此前岛内媒体曾数次透露过有美军驻台协助训练的消息，但在解放军军机连续绕岛以及中美第3次对话之际，美方借此事大肆炒作，时机点引发各方高度关注。美国《华尔街日报》周四引述匿名官员的话称，来自美国特种作战部队和海军陆战队共20多名人员正在台湾为岛内地面和海上部队协助训练，以强化台湾的防卫能力。行动已持续了至少1年。报道称，美军事人员直接训练台湾部队的做法，在美国政党轮替之后仍一路延续，反映拜登对特朗普围堵中国政策的延续。对此，美国国防部发言人表示，不会就特定任务、行动或者训练进行评论。不过，美国支持并保持与台湾的防务关系，以对抗中国的所谓威胁。美国部分反华政客也借此大放厥词。众议院外交委员会亚太小组主席贝拉直接将美军特种部队在台湾协助训练称之为部署，并妄称所谓部署不足为奇。参议院军事委员成员共和党籍参议员提里斯放言称：“我会更乐意看到有数百人驻扎台湾。”岛内民进党当局也连忙配合炒作，台行政部门负责人苏贞昌就叫嚣称：“这是得道多助，我们将始终用尽心力。”台防务部门则表态，台海情况严峻，与国际间的合作都还是按照往例不予评论，但在国际上如果有任何合作都会欢迎。周五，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回应相关报道时强调，一个中国原则是中美关系的政治基础，断交、废约、撤军3原则是中美建交的前提。美方在中美建交公报中明确承诺，美国同台湾保持文化、商务和其他非官方关系。美方应充分认清涉台问题的高度敏感性和有关问题的严重危害性，恪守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3个联合公报规定，停止售台武器和美台军事联系，以免严重损害中美关系和台海和平稳定。中方将采取一切必要措施，捍卫主权和领土完整。有观察指出，美军派少量人员赴台培训台军向来是不争的事实。美方用国内法要求军方给台军提供军事培训和进行军事交流。这一次，美国国防部声称不予评论，但也没否认，其实态度已经很明确，就是默认了这个事实。外界也注意到，美军在台湾的踪迹原本被台军列为机密，但近2年来却在不经意间露出不少蛛丝马迹。去年10月13号，蔡英文到乐山雷达站视察，有眼尖的台媒发现，蔡当局公布的影片中极其罕见地出现了一张美国面孔，疑似是美军方安全人员。台媒报道指，虽然美方常驻乐山雷达站是个公开的秘密，但画面美方人员一闪而过，实际上代表民进党当局有意释放出台美共同分享最机密的导弹预警情报的消息，体现双方军事合作紧密关系。今年4月，台湾新竹湖口陆军部队训练北区联合测考中心的一名士兵在社交平台抱怨伙房业务增加，造成台军官兵连午休时间也没有。该士兵还质问，明明付一样的钱，为什么美方可以喝瓶装牛奶，我们就要可怜的喝水兑奶粉？随后有基地官兵向台媒证实，在岛内疫情尚未加剧之前，确有美国安全部队援助旅的官兵进驻北测中心，以顾问身份观察台陆军基地测考情况，并给出指导建议。而此次被爆出驻台协训的美陆军第1特种作战群，在2019年2月公开播出的部队形象片，开头近10秒时间播放了多名美军教官在台湾与台军一同执行训练任务的画面。片中直升机上的台军标志一闪而过，显示训练位置在台湾。有分析就认为，既然曝光的内容不是秘密，那么时机点才是重点。今日，解放军军机连续在台海进行大规模的战备巡逻，感受到压力的民进党当局高层不断炒作并对外放话，美方透过泄露驻训台军的消息，有为其撑腰打气的意思，也是在当前台海形势下对台发出错误的支持信号。新加坡联合早报还援引受访学者的观点认为，美方刻意放出挺台信息，且挑在近期台海局势吃紧、多国联军演习之际，无非是隔山打牛，要垫高中美对抗的谈判筹码，并加强对台军售。从公开的这个信息来讲的话，美方是承认台湾是隶属于中国这个主权之下的一部分。所以他在公开的场合呢，其实是很难来证实他这个信息，因为他派军队协助这个台湾来提升这个军事训练能力的话，是有违于一个中国的这个政策的。但是呢，他又非常担心就是说这个两岸的这个军力对比明显的倾斜于大陆，
当然，这个我们认为呢，这个是美国干涉我们内政的一个非常明显的一个信号，而且它是变本加厉，在错误的道路上越走越远。不过，外媒普遍在报道中提及，美国此举很大程度上是象征性的安抚台当局，更重要的还是弥合国内两党斗争的分歧，以及配合拜登在印太地区雄心勃勃的战略。换言之，从某种角度上来说，美国仍然只是把台湾当作棋子，派驻几十名美军到台湾协助训练，对台军并无多少实质帮助，只是帮台方壮胆罢了。美军对阿富汗政府军实施了全面武装和完整培训，但他们打造的那支军队最终还是不堪一击。还有越南战争的例子都证明了美军装备和培训从来支撑不起一支军队的真正斗志。此外，外交事务网站周五刊登了美国多名专家学者对台海局势看法的文章，其中提到了关于第一岛链兵棋推演的细节。美国大西洋理事会高级研究员阿什福德披露，在第一岛链防御的军事推演中，美国从未取得过一次胜利，这是非常让人尴尬的情况。而这一结果也让美国海军非常焦虑，他们需要更多的战舰和预算来维持现状。阿什福德直言不讳地指出，大量证据表明，一场围绕台湾的战争可能会导致国际体系崩溃。毕竟有大量证据表明，美国很可能会输掉这场战争，并有可能让美国降级为二流强国。而台湾并没有重要到会让美国冒这个险。美国海军周四发布的最新战略指导文件中，则首次承认中美海军军力旗鼓相当。该指南概述美国海军和海军陆战队将如何保持全球海上主导地位，加强战略伙伴关系，并增强对抗中国的能力。美国海军部长德尔托罗在指南中将中国、军队文化、气候变化和新冠疫情列为美国海军目前急需应对的4大挑战。德尔托罗进一步渲染称，中国是个步步紧逼的挑战，其海军从根本上扩大了规模和能力，成为世界上规模最大的舰队。德尔托罗强调，要保持美国海军力量的优势，首要任务是发展作战和能力，扩大对中国的作战优势。他透露，美军将强化战备，投资于创新与现代化军备与设施，如人工智能、网络安全、无人操作平台、定向能量武器和超音速武器。尽管涉台的相关说法并未写入战略指导文件，有观察就指出，美国在对台政策上的战略模糊，特别是对于两岸一旦发生冲突时，美国会不会出兵问题上的战略模糊，是不太可能改变的。美国对台战略向来是以自己的国家利益为主要考虑，在这个过程中，台湾很可能从美国的棋子变成弃子。我们知道，这个最近一段时间，因为美军在阿富汗的这个撤离行动，实际上给他的盟友呢非常强烈的一个打击哈。就美国在一些特殊的情况下，为了维护本国的利益呢，他会抛弃他之前的一些承诺，就是说美国会为了这么一个距离美国这么遥远的一个岛屿，与这么一个强大的中国发生对抗嘛，陷入这个有史以来可能最复杂、最激烈和最惨烈的那个战争嘛。大部分人我觉得是抱以怀疑的态度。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刘和平。刘先生你好。美媒爆料称，美军特种兵在台搞所谓特训，至少已有1年。那么您认为美军为何此时借由媒体捅出消息呢？实际上，美国一直在帮助台湾训练军队。美军的小股特种部队长期驻扎在台湾，这早已是一个公开的秘密。美国知道，台湾知道，其实中国大陆也是心知肚明。只不过美国不说，台湾不说，中国大陆也没有必要主动去挑破而已。而拜登政府官员选择在这个节骨眼上，主动把这件事情透露给了《华尔街日报》，让《华尔街日报》抛出这个所谓的猛料。这是属于美国、台湾与中国大陆3方正在进行的舆论战与心理战的一部分。美方认为，最近一段时间以来，中国大陆持续高密度地派出军机漏台航行，虽然表面上摆出的是军事动作，但实际上这是在打舆论宣传战与心理战。中国大陆想通过这样一种方式，一个是逼迫美方停止介入台海局势，尤其是停止将台湾在美国的代表机构驻美国台北经济文化代表处更名为台湾代表处；二是让蔡英文当局与台独势力心生畏惧，从而放弃对中国大陆的挑衅性行为。而在事实上，中国大陆在国庆长假期间屡创新高的派军机漏台动作，也的确是让蔡英文当局与台独势力心理上处于了即将崩溃的边缘。台湾防部门负责人都不得不承认，
当前的台海局势正处于过去40年来最为危险的时刻。也就是说，美方认为大陆这一波的舆论宣传战与心理战，的确是在岛内产生了巨大的心理震撼作用。我认为正是在这种情况下，拜登政府才决定采取同样的行动，也就是通过向《华尔街日报》透露美军小股特种部队成员已经进驻台湾的这样一种方式，来给蔡英文当局与台独势力下一剂猛药，打一剂强心针，并反制中国大陆的舆论宣传战与心理战。除此之外，我认为拜登政府的这个动作也是在从战略和战术2个层面同时测试中国大陆的心理底线，或者说是测试中国大陆对于美国军事介入台海局势的容忍度，看看中国大陆会对此做出什么样的反应。他们要通过释放美军小股特种部队已经进驻台湾的消息，来测试一下风向和水温，以为下一步做准备。